这个是咱们家香辣带鱿鱼，回到家加热一下，口感会更好。一包里面它是2条装，一包里面是2条装，一个小的，一个大的，一包不低于400克。然后呢，今天有活动，我给您整2条，来4条，来6条，来8条，来10条。如果说你也喜欢吃，点击下方小黄车了解一下，像这样一